广州一大桥被货柜船撞断酿5车坠落，已2死，仍有3失联。广州市南沙区万顷沙镇立新沙大桥22日上午遭船只撞击后断成2半，有桥上车辆落水。根据广州市海上搜救中心最新通报，截至上午10时，经初步调查，共有5车掉落桥下，目前已致2人死亡，另有3人失联，1名船员轻微伤，2人获救，救援工作仍在进行，事故原因仍待调查。根据通报，涉事故的5车包含车辆4辆、电动摩托车1辆，其中2辆车落水，其他3辆落至船上。目前事故原因正在调查，救援工作正全力有序进行。坠落至船舱的车辆包含1台巴士。广州巴士集团上午表示，当时驾驶员梁金华执行由南沙9路短线珠江街、珠江2路站开往团结围总站的营运任务，因船只撞桥事故，巴士随后掉落，驾驶员无法联系。当时车上只有驾驶员1人。广州海事部门稍早发布通报表示，该事故发生于22日上午5点30分左右。当时一艘货柜船空载从佛山南海开往广州南沙途中，航经红旗立水道时触碰立新沙大桥桥墩，导致立新沙大桥桥面断裂。根据央视新闻，目前涉事船主已被控制。